有灵魂。有本事。有血性。有品德。2015年度自有新一代革命军人，创军旅，励志人生。讲述军旅故事，分享励志人生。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军旅人生。您知道工程审计师的工作职责是什么吗？简单来说呢，就是一个项目施工完毕之后，施工方会汇总计算出建设单位应付的工程款，而审计师呢，就是要检查这笔工程款里面有没有藏着虚报的猫腻。可以说审计师就是把控工程建设投资最后一道关口的哨兵。今天我们节目的主人公就是济南军区审计事务所高级审计师陈玉进。和他打过交道的施工单位对他都是又爱又恨，这究竟又是为什么呢？我叫陈玉进，现在是济南军区审计事务所的一名高级审计师。1965年9月，我出生在著名的孔孟之乡运河之东山东晋阳。雅生孟子，富贵不能淫，贫贱不能移，威武不能屈，视之为大丈夫名言，从小就深信印刻在了我的脑海里。18岁那年，因为向往金戈铁马的军旅生活，我参军到了昆明。入伍第二年，我赶赴前线，指挥部执行保障任务。在经历了血与火的洗礼后，我更加深刻领会了军人的光荣使命与职责，也暗暗发誓要为部队贡献我所有的才能。1985年9月，我考入军事经济学院财务系，学习基建财务专业，从此与审计工作接下了不解之缘。是吗？只要投资有门，你施工你必须完成，你是工地代表，是双方。工程审计常年与图纸、数字打交道，大部分时间工作在工程现场，常年奔波出差，加班熬夜那是家常便饭，爬楼顶、钻地沟、顶焊缝、毛枯树更是工作的常态。此外，危险理由也时常出现在我的工作生活中。要对应呢，每当审计完一项工程，就像打完一场胜仗，痛快淋漓。那时候我才觉得部队做了一点事情，无愧军中审计人员的职责。这是今年河南省会城市郑州下的第一场大雪，项目完工已经进入审计阶段了。陈玉进顾不上天寒地冻，一直顶着寒风在室外忙活着。同行的工作人员担心梯子滑，一再建议由他们代为测量，却被婉言谢绝。全面是31，非常较真，甚至有时候拿放大镜看不太清楚，拿放大镜来审查这个图纸啊，这个中间这个数据的细小的变化。那只有扣细，该给的一分不少的给，那不该给的都减下来，因为部队建设的经费也不是大风刮来的。再就是那个3号码头，你虽然图标时候肯定算错了。陈玉进今年50岁。上海岛下洞库、钻地沟、爬高楼、斩严寒、斗酷暑，他总是坚持亲自到施工现场测量核实。
正是一次次实地测量，一遍遍的审阅图纸，一个个校对数字，所以偷工减料、不按图纸施工或者虚报价格等情况，都难逃陈玉进的火眼金睛。该给你的一分也不会少，不该给你的一分也拿不到，这是他对施工方说的最多的一句话。军中审计一把刀的名号也就逐渐在行业内叫开了。我们行业方面的文件定额的编制各方面他都很通，你想唬他是唬不过去的啊。所以说在他跟前你只能是实事求是的给他。他受理情况不一样，你都按大见面的算，这个算多了啊。没遇到比较极难的问题，比较难处理的问题，我只有派他去。这个样来说，陈玉进在我们的审计室当中，他是下部队出差是比较多的，哎，因为他是解决能力的、解决难题的能力，他是比较强的。20.31，20.16。陈玉进有三快：走路快、说话快、吃饭快。一年出差200多天，他就像是高速旋转的陀螺，分秒必争。也恰恰是在日复一日繁杂的工作中，陈玉进找到了新政之间的执着与人生的价值。25的，表军的25的。1983年，怀揣着对部队的向往，18岁的陈玉进参军，来到了当时的昆明军区。入伍第二年，他奔赴前线参加战斗。他所在的部队作为前指战场运输保障单位，冒着炮火多次往返前线和后方。也就是在这个时候，陈玉进收到了妹妹发来的电报。电报说呢，父亲被撞伤住院，请回来探望。随后陈玉进又收到家人报平安的电报，这才让他安下心来。直到4年后，当他第一次回家探亲，才得知父亲早就去世的噩耗。老父亲临终遗言就是说呢，只要这个提着我的小名说，只要他在部队有所作为，就是我去世也不要告诉他。原来4年前，陈玉进的父亲知道女儿发电报以后，就逼着家人又追发了报平安的电报，希望儿子能安心在前线打仗。那之后不久，老父亲就病重离世了。父亲的遗言犹在耳畔，可是还没有来得及好好孝敬老人，却已是天人永绝。在部队有所作为，父亲的这句遗言从此深深地印刻在陈玉进的脑海里，也提醒着他不要越雷池半步。2013年8月，陈玉进受领任务，对河南一家部队医院6大工程项目进行审计。他一头扎进施工现场，来不得一点马虎，每一个项目都严审细算，这是他的工作习惯。为此加班熬夜也是家常便饭。我们主要的在那一个预算员，又高又壮的小伙子，审计前170多斤，审计完可能还不到150斤呢，就那样给他耗了。一旦打开了审计，就跟打了兴奋剂一样，特别有劲头。那一个项目审下来2个月50多天，每天晚加班加点，精神头特别足。其实陈玉进也累，可是这个项目建设时间长，医院领导和工程管理人员大多调离或者转业，并且又涉及几十家施工单位与材料设备供应商，他清楚时间拖得越久，不可预料的因素就越多。于是他强忍着疲惫奔波于办公室和现场。也就是在这高强度的工作中，陈玉进的身体发出了警报。一直伏案在那个地方去工作啊，难免一些这局部血管它脆一破，他整个就是血都流出来了，年前塞到鼻子里面就浸透了，说量比较大了。
只要通知有的，你施工你必须完成。身体不适一缓解，陈玉进就偷偷溜出病房继续工作。他发现个别施工队存在不小的猫腻，并且屡次阻挠审计工作，甚至完全避而不见。这一次他该如何出招解决这样的局面呢？铁面无情，油盐不进，他给家人定下了哪三条规矩？一人对阵多名行业精英，他的制胜法宝又是什么？军旅人生正在为您播出。陈玉进，审计就是审良心。从事审计工作多年，陈玉进呢也总结出了不少的方法。面对这些迟迟不露面的施工方，这一次啊，他与医院领导商定，给施工单位挂靠的总公司发函，通告他们项目部人员不信守合同，工程存在的质量问题。其次告知施工方会将已经发现的质量问题在网上曝光，并且把问题反映给军地行业监管部门。陈玉进的这一招果然奏效，很快原先避而不见的施工单位主动找院方打听他的住址，可是无论是谁也打听不到陈玉进究竟住在哪里。杨工，你没住啊？好的。不与施工人员私下见面，不接受吃请，不接受任何礼品礼金，这是陈玉进心中紧绷的一条不可逾越的底线。75公分。咱们早点说，不是有铁名签吗？啊，他不让铁名签。大家慎重为啊，第一个不要告诉他们我在哪个房间住，你把房间我换一换，名签也不要贴。第二个给咱们的招待人说好，无论谁问，不要告诉他们我在哪地方住。如果是因为工作我得罪人，那我也感到呢问心无愧。为什么呢？我不得罪你，我就得罪我的工作，就得罪我的事业。说习主席讲，大铁需要自身硬啊。你自身不硬，你就别说跟人家谈判了，你连审计你都审不下去。施工单位见陈玉进油盐不进，就把主意打到了他家人身上。然而他们不知道的是，陈玉进早已与家人约法三章。有工作关系的这样的人员不能到家里来，到家里来一律不让他进门，不接受他的任何东西，然后打着陈玉进的旗号请吃饭的，无论他在家不在家都不允许俺娘俩参与，家属孩子一律不能参与工作上的事儿。工作没做导致有那部分人啊，没部分人啊。在很多人看来，工程审计工作审的是真金白银，挡的是施工方的财路，加上陈玉进一向铁面无私，这曾经给他的家人带来很大的困扰。那天晚上就是接到一个人就是凶狠狠的打电话说，哎，明天要看你还出门吧，出了你那门小心娘俩的性命。那一次我就很害怕，一晚上我没睡好。最让李永红不能忍受的是，陈玉进一年到头出差不断，家里的事儿完全指望不上他。儿子小时候生病住院的经历，直到现在回忆起来还心有余悸。因为孩子这个拉痢疾脱水了，血管瘪的都打不进去，补不上水，然后孩子就38.5度多一点就抽了，然后抢救了得有好几个好长时间，反正是我当时我就觉得那一分钟都像一年的样子。然后没停多长时间，主任就跟我说，我孩子可能不行了，你做好心理准备。当时我扑腾我就跪下了，我主任，我求求你，无论如何你得想办法救救我的孩子。孩子突然生病，加上丈夫不在身边，李永红的无助可想而知。三天后，当陈玉进完成工作回到驻地，看到躺在病床上的儿子，一向坚强的他再也忍不住红了眼眶。没生病的时候呢，叫爸爸都是啊活泼啊连蹦加跳的，这很微弱的喊孩子，喊爸爸
你回来了也是很自己心里也是很难受。儿子康复后，习惯在办公室看书学习的陈玉进把书本搬回了家。不出差的日子里，他总会尽量抽空多陪陪妻儿。这一回施工方瞅着做不通陈玉进和他家属的工作，又重金聘请了四名行业内大名鼎鼎的金牌预算师和陈玉进 PK， 一来使用车轮战术拖垮陈玉进的体力，二来在材料价格上争取最大的空间。把这个图标石的价格提高了，说我用的什么什么牌子，我们一看你就是用这个牌子了，经过我们建设单位认可了，实际上我们了解你这个你这块地板砖，好比说虽然你是个名牌，但是个名牌也就90，你算的200、180，我们肯定给你调减。现在促销是多少？你能提前给我们？自从做了审计工作，建材市场成了陈玉进最常逛的地方，十天半个月至少来一趟，品牌、价格、产地、材质等等了解并记录在册。其实来势汹汹的对手陈玉进遇到的并不在少数，他知道找到突破口速战速决才是上策。喷树呢，一平方啊700-800，但这个喷涂呢比这个喷树高5-6倍这个价格。施工单位认为呢，我设计是喷树给喷涂很相近，我套定额，我套这个脑型成啊。现在在核对的过程中都遇到这种情况，那对方呢施工单位老板拿着矿泉水瓶啊就砸过来。任何在坚固的阵地，你要这个要都要根据它的火力配置选择突破口。我们工程审计也是，你这个施工单位无论找的这个预算员造价员多么多，但是呢你改变不了合同或者你管理中有些失误。说按照这个合同原来约定的，就说中标价价钱。谈判一旦撕开了个小口子，接下来的工作就顺利多了。157天，520份工程结算，80多家建材供应厂商，陈玉进白天黑夜连轴转，最后通过审计，3亿多元的工程款足足省下了5000多万。白纸黑字在铁的事实面前，施工方再也无法辩解。他说：“你这么的吧，我给你年薪40万，年底再给你个10万的红包，给你配台车，你到我公司当副总，就专管工程投标。”合同签订给这个结算审计谈判，我当时他认为呢他这个条件很诱人，我当时也说了，我说你的这个条件呢很诱人，但是呢我不动心。他说为什么？我说我是一个对部队对这个军旅生活有着炽热感情的人，我对我的军装看的给我的生命一样珍贵，你别说是什么，你再多我不会动心。从事工程审计28年来，陈玉进审计工程项目3300多项，审计金额30多亿元，审检地方施工单位不合理收费6.75亿元。因为在审计过程中六亲不认，他曾遭遇朋友的不理解、老领导的指责和亲戚的非议，这期间他也感到委屈和难过，但是更多的却是难得的踏实与安定。因为他始终坚持着审计人的一个准则，那就是实事求是、公平公正。欲者纯洁坚硬，近者追赶太阳。陈玉进呢，总是这样向别人解释自己的名字。因为有了做人的底线，所以他在审计工作当中也就有了底气。在他心底有一个清晰的认知，审计是一个良心活，审别人一阵子，审自己一辈子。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，预知更多最新军事动态，请访问屏幕提示网址，登录中国军事网。您也可以通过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下载中国军事网 APP， 关注军旅人生微信公众平台。明天的节目我们将带您认识一位代号黑旋风的特种兵，期待您的关注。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，再见。双学士学位却选择野战部队，
他如何完成华丽转身？中印演习出现分歧，他能否顶住压力完成联演任务？军旅人生下期为您播出。杨建松，代号黑旋风。